香港这边很多支持跟照顾，所以真的肯定可以在这边放弃。那我的戏很多是在台中拍的，因为那里是就路很大，然后呢有很多很有趣的场景。那也是在那边拍摄，受那个当时很多照顾这样子。然后我觉得就是因为他我戏里面有个快递员嘛，那他常来在那个路上送货。那我觉得台中的市容在这个角度，就是跟这个戏的氛围很符合，这样所以就选择在台中取景。导演只是想要跟你说一声谢谢，因为我也是个胖子，然后常给人家欺负，然后这看完真是很感动。谢谢，然后谢谢。因为我喜欢男生的，所以里面小孩的部分我也有涉猎到，所以我就说，只是想要跟你说一声谢谢。谢谢。